这是一部根据1965年发生在印第安纳州一个真实的虐童案改编的电影，讲述了16岁的女孩希尔维亚和妹妹寄宿在单身母亲格特鲁德家之后发生的令人震惊的故事。希尔维亚父母的主要经济来源就是在嘉年华的活动上表演节目和做小生意，两姐妹跟随父母居无定所，常年的颠沛流离。在1965年的7月份，希尔维亚和妹妹詹妮跟着母亲刚刚在印第安纳的波利斯市安顿下来不久，他们的老爸就找上门了，希望老婆跟着自己去嘉年华的活动现场做生意。马大婶是一位单身母亲，她一共养育着6个孩子，前5个孩子是跟前夫所生，最小的孩子是跟她那位整天游手好闲的小男朋友的爱情结晶。由于生活穷困潦倒，加上6个孩子整天的吵闹，马大婶的精神压力是越来越大，以至于每天都要靠药物来维持。希尔维亚和妹妹詹妮在教堂的班车上认识了马大婶的几个孩子，由于彼此聊得挺愉快，希尔维亚和妹妹詹妮还跟着马大婶的闺女们到家里串了串门。马大婶的大闺女宝拉爱上了一个有夫之妇渣男哥，由于镇子比较小，为了防止被渣男哥的老婆发现，宝拉和渣男哥平时都是偷偷来往。马大婶平时靠给人熨烫衣服挣点钱，收入微薄，根本就养活不了这一大家子人。也就是在这个时候，希尔维亚的老爸来找自己的两个闺女，当得知了希尔维亚老爸的工作性质之后，马大婶主动要求替希尔维亚的老爸照看他的两个闺女，每周的费用是20美元。马大婶的这个建议很快就被希尔维亚的父母接受，因为两个闺女跟着他们夫妻到处巡回演出，确实也很受罪，一只羊也是赶，两只羊也是放，反正马大婶已经有6个孩子，也不在乎再多两个，这样马大婶可以多一些收入，希尔维亚的父母也能安心的工作。双方约定在9月底，也就是巡回演出结束后，就来接希尔维亚和詹妮两姐妹。刚开始的几天，希尔维亚和詹妮跟马大婶的闺女们相处的还比较融洽，尤其是马大婶的大闺女宝拉，很快就跟希尔维亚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了。学校的高中生小眼镜喜欢上了希尔维亚，但落花有意流水无情啊，希尔维亚对小眼镜根本就没兴趣。马大婶之所以能混到如此落魄的地步，跟她自身有着很大的关系，年轻的时候未婚先孕，连续生下了5个孩子，离婚后又跟比自己小很多的小混混搞在了一起，而且还替小混混生了孩子，刚刚从希尔维亚老爸那儿挣来的20美元也被小混混给拿走了。马大婶知道自己这辈子也就这样了，因此她不希望自己的闺女重蹈覆辙，尤其是大女儿宝拉跟有夫之妇渣男哥在一起这件事，一直是她的一块心病。她曾多次劝阻，但怎奈大女儿已堕入情网无法自拔了。而且更为严重的是，大女儿宝拉已经怀了渣男哥的孩子，她把这件事告诉了希尔维亚，并警告希尔维亚绝不能把这件事说出去。在约定的时间里，希尔维亚的父母并没有把20美元的费用寄过来，这让急着等钱用的马大婶非常的愤怒，她把这股怨气全都发泄在了希尔维亚和詹妮的身上。作为姐姐的希尔维亚为了保护有残疾的妹妹，一个人承受了马大婶的体罚。在揍完希尔维亚和詹妮的第二天，马大婶收到了20美元的支票。希尔维亚的父母希望女儿们能给他们打个电话，但这封信却被马大婶给扣下了。晚上一帮孩子出去玩的时候，大女儿宝拉见到了渣男哥，此时的渣男哥急于甩掉宝拉，但宝拉显然不想分手。就在渣男哥殴打宝拉的时候，希尔维亚跳了出来，说宝拉已经怀孕了，而他的这句话也被跟着过来的小眼镜给听到了。宝拉非常的愤怒，发誓要让希尔维亚付出代价。虽然希尔维亚警告小眼镜不要把这件事说出去，但这小子扭头就跟别人说了。宝拉为了报复希尔维亚，谎称希尔维亚说了自己的坏话，这让护犊子的马大婶非常的愤怒，再次对希尔维亚进行了体罚。而胆小怕事的詹妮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姐姐被虐待，连吭都不敢吭一声。而这仅仅是希尔维亚噩梦的开始。由于两姐妹给父母打长途电话的事让马大婶知道了，因此马大婶认为希尔维亚偷了她的钱，并且还打了自己的小报告。为了以泄心头之恨，这个恶毒的女人用烟头烫了希尔维亚。而希尔维亚的噩梦还远远没有结束，由于她甜美的外形，镇上很多男孩子都对她趋之若鹜，甚至连马大婶的小男朋友都对希尔维亚颇有好感，这引起了马大婶和小眼镜的强烈嫉妒。而宝拉怀了渣男哥孩子这件事也很快在小镇上传开了，这些事在马大婶的心里迅速组装成了一枚重磅炸弹，并且很快就引爆了。希尔维亚被锁在了地下室，而等待她的是更加惨无人道的虐待。一些同学来到了马大婶家的地下室，这些孩子显然已经被马大婶给洗脑了，认为希尔维亚就是一个坏女孩，理应受到惩罚。他们用烟头烫伤了希尔维亚，完全没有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有多么的残忍，而且这种事情每天都在上演。后来又有更多的孩子参与其中，更可悲的是，这些孩子在法庭上表示自己根本不知道当时为什么要那么做。一直不愿意相信女儿怀孕的马大婶终于看到了检测结果，
他知道噩梦又重演了，大女儿宝拉重蹈覆辙走上了他的老路。但这个变态的老女人并没有反省自己，反而把这一切全都归咎在了西尔维亚的身上，认为这所有的不幸都是西尔维亚带来的。与其说他是在惩罚西尔维亚，不如说是在歇斯底里地发泄着自己对这个世界的愤懑，命运对他的不公，以及看不到希望的黑暗生活和无法保护自己孩子的内疚与自责。在最后一次虐待西尔维亚的时候，因爱成恨的小眼镜也参与到了其中，而马大婶的那些孩子们根本不知道这一切意味着什么。影片演到这儿出现了诡异的一幕，作为始作俑者的大女儿宝拉最终对她老妈的行为看不下去了，她强行把西尔维亚放走了，而亲手在西尔维亚身上刺字的小眼镜开车把她送到了父母那里。看到被摧残的体无完肤的女儿，西尔维亚的父母既心痛又自责，他们开车拉着女儿来到了马大婶家。当西尔维亚进屋之后，我们才发现这一切只不过是人们美好的愿望。西尔维亚看到了自己躺在地上冰冷的尸体，他其实早已经被折磨致死了。法庭上孩子们全都说出了实话，但即便证据确凿，精神已经不正常的马大婶依然不肯承认自己犯下了罪行。现实中的马大婶因犯一级谋杀罪最终被判了终身监禁，大女儿宝拉被判了几年的监禁，出狱后在外荷华州的一所学校找到了一份助理的工作。当她的事情被曝光之后，迅速被学校解雇了。马大婶的小儿子也被判有罪，他是印第安纳州少管所历史上最年轻的犯人。小眼睛因过失杀人罪被判在少管所服刑，这家伙在21岁时死于了肺癌，也算是得到了报应。马大婶最终服刑了20年，于1985年获得假释，但在5年后因肺癌死掉了。在80年代初期的时候，曾有人想拍摄关于这件事的影片，但在西尔维亚的妹妹詹妮的强烈反对下被放弃了。直到詹妮2004年去世之后，这部电影才被搬上了银幕。